啊，这两首诗歌呢，反映了当时的社会现实。因为我们大家知道，汉乐府的最大的特点呢，它是叙事，啊，它把事情呢叙述得很清楚，叙事啊，叙事。我们这次课和下次这次的古诗十九首啊，我们合起来讲，汉乐府的特点是叙事，古诗十九首的特点，最大的特点是抒情，啊，抒情。它是从民间的一种流行的一种歌词啊，到文人用抒情的手法来写歌词的一个转变，啊，转变。我们主要是讲的这个事情。下面我们再看一首反映当时社会上一些实际情况的一首诗歌，叫《富病行》啊，《富病行》。大家看看，富病连年累岁，喘呼丈人。前一言，啊，富病连年累岁，喘呼丈人前。一言当言，未及得言，不知泪下一何翩翩。啊，这里讲什么呢？讲一个女子呢生病了，啊，生了病以后呢，生了比较长时间的病，叫她知道自己呢已经不久于人世，要死了，她把她丈夫叫到面前，还没有开始讲话，那么眼泪呢连串的往下掉，啊，为什么？她知道她丈夫还年轻啊，她丈夫还年轻啊，我死了以后，这两三个孩子太小，怎么办？啊，我们大家知道中国的习惯是后娘难当了啊，后娘难当了啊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她要做父丈夫。坐累君两三孤子，莫我儿饥妾寒。有故甚莫太痴，行当之遥，是否念子？啊，她跟她丈夫呢讲一番话，啊，她跟她丈夫呢讲一番话。她说：“我现在呢，祝福你，拖累你，我生的这两个孩子，啊，两三个孩子，啊，希望你基本上做到一点，莫我儿饥妾寒，你不要让我的儿子挨饿受冻，啊就行了，只要不管吃什么东西，让他吃饱了就行了，不要让他冻着就行了，啊，有故甚莫太痴，啊，他假如犯了错误，希望你不要用工具打他。”不要用木头和竹片打，小孩太小啊，皮肤太嫩啊，是不是啊？用手打是可以的，啊，用手打是可以的。我看一个日本的一个以前的首相叫田中角荣传啊，田中角荣传，田中角荣是日本的，对不对啊？他跟他妻子谈恋爱，他跟他爱人谈恋爱，他妻子提了几个要求嘛，啊，其中有一个要求是。打起来的时候不要用皮鞋踢我啊，意思用手打还是可以的，我估计啊，用手打也可以的，不要用穿皮鞋的脚来踢我，光脚还是可以踢的，看起来啊，所以看起来这里他提的一个要求，提的要求是有故甚莫太痴，太痴就是用那个不要用木头棒子和那个毛竹板子来打。这个打起来有时候容易把人打伤掉，用手打当然是可以的。当然，我们世界上各国风俗不同，中国人像稍微打两下孩子没有问题。你假如到美国去的话，你假如打孩子，孩子可以把警察叫来把你抓走啊，甚至美国政府可以，美国警察局可以剥夺你的那个监护权啊，监护权，那是不允许的。中国还是，稍微轻轻的打几下巴掌，我估计问题不是太大啊。所以，行当之遥，是否念子？啊，我马上就要死了啊！之遥就是夭折就是死掉了。是否念子？希望你呢记住我的话啊！希望你记住我的话。我别的没什么，我就拜托你啊，就我两个孩子啊，你那个，因为我走了以后，你一个人带孩子啊，肯定很累。如果你重新结婚的话，那个时候我的孩子啊，也麻烦啊。乱曰啊，乱曰，乱曰一般是结束语啊，结束语，因为乐府歌词是唱的嘛啊，下面唱，下面结果怎么样呢？
下面结果当然讲的是更加可怜啊，报事无益，如父无礼，闭门塞用，舍孤儿道士，道逢清教，七座不能起，从七九于孤买儿，对交低切，锐不可止，我月不伤悲不能已，太还中前持受交，入门见孤儿低说其母报，陪回空腹中行佛儿，妻子佛菩道。啊，下面说最后的结果怎么样，妻子死了，丈夫一个人带孩子啊，真的是非常困难啊，一个男人带孩子真的是非常困难，抱的时候家里又穷，抱的时候没有衣服啊，抱的时候没有衣服，如父无礼啊，如父无礼啊，孩子的衣服啊，这个衣铺碎啊，这个想把小孩子带出去啊，小孩子衣服都没有啊，衣服都没有，这个衣服简直把小孩子包起来都包不起来了啊，包不起来了。那么怎么办？小孩子又哭了，小孩子又哭了，要吃的，到街上去买一点东西给他吃。那么就闭门塞用，舍孤儿道士啊，我把门呢关上啊，我把门呢关上，门关上以后把窗户也塞上啊。我们今天的玻璃啊，大家知道是窗户的啊，窗户的。古代的玻璃没有玻璃怎么办呢？没有玻璃呢，他就那个用钢啊把这个当窗户的洞呢把它塞上。那么我呢舍孤儿道士，把孤儿放在家里。我们今天是孤儿，大家注意啊，很多词的概念，我们给大家讲汉魏六朝诗歌的时候，今天的概念跟古代的概念是不同的啊，古代概念不同的。孤儿，我们今天说父母双亡的叫孤儿，那个时候母亲一方死了也可以叫孤儿。比方说烈士，以后走到曹操诗歌的时候，烈士我们今天已经牺牲人家烈士，但曹操的诗歌里面讲到烈士就壮士啊，壮士不一样的。所以大家注意时间的推移啊，这个解释也不同啊。道逢清教，七座不能起，我路上碰到一个啊亲戚啊，或者是好朋友，那么讲起妻子死了之后一个人带小孩子的艰苦啊，坐着站都站不起来了啊，站都站不起来了。从七九与孤儿买儿啊，从七九与孤儿买儿啊，对焦低切，锐不可止。讲起来，我这次出门来，我小孩子放在家里啊，没人，衣服也没有，包带不出来。那么我呢，这个出来给孤儿啊买点食品啊，对焦低切，锐不可止啊啊，对焦低切，对着我那个交情很好的人啊，这个讲这个话的时候啊，眼泪收都收不住。人家劝他，你不要伤心了，反正人生老病死都有的，妻子死了要保重。他说，我越不伤悲不能已，我想不伤心但是不可能啊，叹怀中钱其受交，把要买东西的钱呢交给自己的朋友啊，希望你替我买一买，我要回家看孩子，这个孩子在家里到底怎么样都不知道，是不是啊？入门见孤儿，低说其母报。进门见了这孤儿，孤儿说：“爸爸，你这么才回来，我要妈妈，不要爸爸了，要妈妈，是不是？”他不知道他妈妈已经过去了，已经死掉了啊。这个男人搞得没办法啊，陪回空舍中，啊，陪回空舍中。这个男人接着在家里团团转，一个人在空舍里面陪回。行佛儿，妻子佛佛道，啊，行佛儿，妻子佛佛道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啊，他的意思就是说呢，行佛儿死的已经死掉了，啊，事情已经这样子了，啊，事情已经这样子了，妻子佛佛道，啊，还是丢开，就是不要多说了，孩子也要像妈妈一样死去的，啊。想到这里呢，他又说到，还是丢开不谈吧，弃字，把这件事情先放在一边，不说了吧，啊，不说了吧。人间的事情啊，有时候真是非常的无奈啊，很多事情真是非常的无奈。你像汉乐府，这时候汉乐府他就讲了一个我们人世间可能发生的一件事情啊，母亲去世啊，
丈夫一个人带了一个孤苦伶仃的孩子过日子啊，写的是一个平常的事情，写的是一个平常的事情，但是你要看到汉乐府里面把这件事情叙述得非常清楚啊，叙述得非常清楚，把这个男人心里的感情呢、啊、也抒发得恰好到位啊，恰好到位，所以这也是乐府诗当中的一篇珍品啊，一篇珍品。下面我们再看一个孤儿行，上面是父病行啊，父病行，这个行就是歌的意思啊，啊行的歌的意思啊，那个时候没有题目，他就用开头的两个字啊，父病行啊，下面是孤儿行啊，孤儿就是他父母亲死掉了啊，父母亲死掉了，他孤儿歌，这个孤儿怎么样子过生活，大家看看，孤儿行，孤儿育生，命当独苦啊，这个孤儿啊，这个生活过得非常的艰苦啊，父母在世撑肩居驾驷马，父母已去兄少令我行古，父母亲在的时候，中国已经有一首歌叫什么，有妈的孩子是个宝啊，没妈的孩子像根草啊，有妈的时候他是真宝贝啊，他的父母亲带着他乘高车啊，肩居就是很好的车子啊，坐很好的车子，这个车子上还有四匹马拉的，可见他家境还是不错的，家境是不错的啊，家境不错，这个父母这是乘肩居驾驷马，父母已去兄嫂令我行古，父母亲一死，我的哥哥嫂嫂当家，他就不把我当回事情了，叫我去做生意啊，叫我做生意啊，看起来他父母亲啊是做生意，他父亲做生意的，家里有钱的啊，做到什么地方呢，大家看看，南到九江，东到齐鱼鲁啊，南面呢做到九江啊，南面呢做到九江啊，东面呢做到山东啊，做到山东，腊月累归不敢自言苦，到了十二月快过年的时候我才回到家里，还不敢说自己受了多少苦，头堵鸡舍，面膜都尘土，头上啊全长满了鸡舍，没地方洗澡啊，是不是啊，他做生意古代的条件不太好，你没地方洗澡啊啊，脸上全部都是灰土啊，灰土，结果回到家里，这个哥哥嫂嫂怎么样啊，大家看看，说哥哥嫂嫂也不把他当弟弟看啊，也不把他当弟弟看，大兄言半饭，大嫂言四马，大哥说你赶快去看饭，可以给我做饭去啊，你回来了好啊，有人做饭了，赶快去做饭去啊，做饭去，他大嫂怎么说啊，赶快到后面马厩里把马喂掉，我要出门了啊，出门了，把马喂掉，结果他把他忙得要死，你看上高堂，一会儿上高堂做饭，一会儿行去殿下堂啊，一会儿跑到从殿到跑到后面去啊喂马啊，孤儿泪下如雨，这个孤儿想象真的是我做生意回来，你看我澡也没有洗，头上都是虱子，衣服也没有换，我大哥就叫我做饭，大哥说去喂马，到底马重要还是我重要，是不是啊，再想下面的事情，是我朝行借目的水泪归啊，并且让我早上出门去挑水，大概陕西有些地方，大概是西北这一地方，有些地方缺水，早上出门去挑水，晚上才挑到一担水回来啊，是我朝行借目的水泪归，我们不是很多电影里面都反映西部缺水嘛，那个时候也就缺水啊，2000多年前缺水，早上出去挑水，晚上水才挑回来，你看出门冷啊，手为错，坐下无非，我的手都离开了，冬天很冷啊，腊月啊，是不是啊，手离开了，脚下还没有鞋子啊，脚下没有鞋子，孤儿苦吧啊，鞋子苍苍绿上中度离间啊，我的脚踩着伤出门，结果呢脚上有很多刺戳进去了，梨结，一种刺，带刺的一种植物，刺呢戳到脚上去了，
拔断即离，长若钟，啊，结果离间呢戳进去了，我把它拔出来，没想到这个离间呢拔断掉了，这个尖尖头啊还留在我的肉里，怅与悲，啊，我真的是非常的悲伤，非常悲伤。我父母亲死了，跟我父母亲活着的时候完全是两种生活，两重天。泪下滴滴，心泪累累，想的都是掉眼泪啊啊，都掉眼泪。冬无薄乳，夏无单衣，冬天没有厚的衣服，夏天没有单的衣服，穿来穿去就这个衣服。居生不落，不如早去夏虫，地下王权，这样子的生活真的是一点不快乐。我不如早早的死掉，我到王权地下跟着父母亲走，啊，王权，我们大家知道，中国的地挖下去，尤其是北方挖下去啊，黄土高原上地挖下去啊，流出来的水是黄的。这个典故是春秋那个出现的，祖传春秋祖传的一个典故，是不是啊？你要见母亲可以啊，挖一条隧道啊，挖一条隧道，那个就相当于王权，挖出水来就相当于王权地下，啊。春气动，草萌芽，三月蚕桑，六月收瓜，姜丝挂具，雷道还家，啊，上面讲的是冬天的生活，下面讲春天到了，春天到，春气动，草萌生，那么三月份呢，我是养蚕桑，六月份呢可以收瓜了，中间简略，一年忙到头，啊，姜丝挂具，雷道还家，收了瓜，推着这个瓜车回到家里来。没想到路上这个瓜居反复，车瓜运瓜的车呢翻掉了，拿个手拉车去拉瓜，车瓜瓜车翻掉了，这瓜车翻掉了，瓜滚了一地，助我者少，担瓜者多，捡瓜吃的人很多，帮助我的人没有，啊，那么他希望路边的人愿怀我弟，胸于少言。请求你们各位父老乡亲把瓜还给我吧，我家里的哥哥嫂嫂是对我要求的非常严格的，非常严厉的，你把瓜还给我吧。多谢归归，当心教计。结果人家瓜没还给他，一个人回到家里，一定会产生一场争吵，教计就争吵，是不是啊？我出去收瓜，收了一车瓜回来，这个瓜翻掉了，瓜都给人家吃掉了，那么我回到家里，我父母，我的哥哥嫂嫂还肯跟我罢休吗？他本来等着这一车瓜卖钱，可他们家里是商人家里嘛，对不对？卖瓜的，卖这里卖瓜也是他一种行当嘛。乱曰，最后结束语怎么样啊？大家看看，乱曰，李仲一和袅袅，袅袅就是这个事情就是吵架，怎么那边怎么大吵。古人他一个人回到家里，告诉哥哥嫂嫂说：“我瓜翻掉了，瓜都给人家吃光了。”他哥哥嫂嫂打他骂他啊，骂他。愿曰：“既吃素，将与地下父母兄嫂难于久居。我愿意写一封信给地下的父母亲，我愿意跟着你们走。这个哥哥嫂嫂啊，实在难以和他长久的相处。”啊，你看这首诗叙事也叙得很好。啊，叙事，汉乐府最大的特点就是叙事叙得好，啊，把这个孤儿的生活用歌声把它唱出来，唱得很好，啊，唱得很好，也反映了当时的一种社会现实，啊，社会现实，汉乐府就在这样子的情况下面产生的。